螃蟹了。嫂子，今天我也没吃饱呀。开饭了，妹，先吃这个大补。嫂子，这怎么吃啊 What？妹，你还没扒开呀？让你哥给扒吧。你们都吃完了。看这个爆头，今天谁敢吃？妹，这个爆头吃。我不吃。那你吃。我不吃。吃吧。我不吃。你们都不吃啊？不吃。我还骗不了你们。那我吃。姐，这疼你怎么不吃啊？我不想吃腿，我就想吃腿。我们俩怎么没想到光吃腿呢？我光吃腿了。哥，嫂子，我妈让我送点馒头来。这么巧啊？你们在吃饭啊？啊，一起吃点啊。好嘞。哥，嫂子。嫂子，你也吃。哥，哎呦，扎手！嫂子，吃饱了吧？吃饱了。剩了这么多，不吃也浪费。那我带回去了。嫂子，明天我来送盘啊！太鲜了！这样的裙带海鲜汤，大家要不要跟我学一下？倒入虾滑，开锅再加入裙带菜，按照个人的口味啊，再加点生抽和醋，最后放点盐，出锅。1分钟即熟，千万不要煮的时间太长哦。你们馋了吧？要不要来一份尝尝呀？